就当时客家电视台拿过劳指导找上我们的时候，第一次看到那本书，其实还蛮震撼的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实际过劳死亡的案例嘛。其实本来就有接触相关的，比如说社运啊，比如说那时候会参加那个4·5和反核4·5·6运动这种，就是有接触一些这些外围的人。但是你看到书的时候，其实是感动说，就是很多人在这种处境或是不平的状态当中，可是有少数人在为他们努力。那如果大家一起有这个共识，就是劳资的关系就会更好。所以看的时候是觉得很想写，就是那时候我是看题材的时候。经理，你不要忘了你也是劳工啊，你对自己的权益都不在乎是不是啊？